原标题：十个不可思议的冷知识，盯着镜子看太久会不认识自己。一，在动物界中，喜鹊是已知唯一能从镜子里认出自己的非哺乳动物。此外，黑猩猩和海豚也有这种本事。二，猫头鹰的耳朵是左右不对称的，通常都是右耳孔高，左耳孔低，左耳道也明显比右耳道宽阔，这样便于判断老鼠发出声音的位置。三，一刹那等于 0.018 秒，一瞬间等于 0.36 秒，一弹指等于 7.2 秒。四，当看到喜欢的人或物时，人的瞳孔会放大 45%。 五，涡虫的脑袋和尾巴砍掉都可以再生，而且再生脑袋的速度比再生尾巴快，而且这个再生的头还含有和被砍掉的头一样的记忆。六，最新版的人民币正反面的小圆圈叫欧姆龙环，是钞票的防伪标志。七，手指甲上有无月牙，并不是判断人身体健康的标准，也毫无依据。八，据说如厕时以35度角蹲坐马桶才最有利于便宜便宜。九，一只70磅的章鱼可以穿过一个仅一枚银币大小的洞，因为它们没有脊椎。十，盯着镜子看太久，你会发现不认识自己了，这是因为短时间发生多次重复的刺激，会引起神经活动的抑制。形象点说，神经活动也是会疲倦的。长得再帅再漂亮，也不要老盯着镜子陶醉啊，时间太久自己都不认识自己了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